各位麦子学院的同学，大家好。这一小节主要给大家讲解一个分享扩展的这么一个 demo。分享扩展主要是方便大家以非常便捷的方式分享我们的资源。现在我们创建一个 demo 工程。名称叫做 extension。Share，然后接着我们创建一个扩展。Share，同样的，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分享扩展。增加了三个文件，第一个是一个类文件，另外一个就是一个 target 描述文件，接着是一个故事板。然后我们先把我们所需要的第三方库添加进来。OK，好，我们先引入这两个框架，re active sell coco。然后 snap kit，接着我们先从我们的 info please 的开始看。首先，我们看到的这儿有一个只针对于 share 相关的一些属性。另外，我们看到了一个 display name，我们修改一下，叫做麦子学院分享。然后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它多出来了一个叫做属性，然后属性的一个规则，这个规则它到底是干嘛用的呢？我们再搜索一下文档。我们现在直接到这个地方寻找好了。哎，找到它了。哎，找到它了。首先，它的值是一个字典类型，然后它的在这个字典里面非常详细的描述了它的一些键。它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呢？就是一些，比方说我们的图片、视频或者 URL、文字等等，这些它的一些数量或者功能的限制。我们这个地方可以先添加一个对图片数量的限制。首先我们选择它，然后我们对它进行，首先我们改一下，它是一个字典类型。然后我们添加一个 number，我们可以把它的图片数量限制为2。我们先编译一下项目。然后我们先运行一下。
可以看到，我们现在选择了一张的照片，然后我们现在选择了两张照片。哎，当我们选择第三张照片的时候，我们的分享按钮消失了。也就是说，如果当我们选择了照片的数量，下面的一些分享的一些扩展不满足的话，它就会自动的消失。大家再看一下，确认一下。好，我们接下来看其他的内容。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代码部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三个重，一二三，三个重载的函数。第一个函数是什么意思呢？是一个 content valid 的有效性的验证。它的功能是什么呢？我们再看一下。当我们点击这个分享按钮的时候，当我们点击这个分享按钮的时候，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界面，它有一个 cancel 和一个 post。当我们可以输入文字，如果我们输入的文字或者是我们输入的某些其他的一些东西不满足我们的要求，那么我们就可以把这个 post 的这个按钮设置为非激活状态。这个地方就是判断 host APP 提供的支援是否满足我们的要求。好，我们这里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假设，我们要求分享的文字长度不超过14个，然后这是我们第一个期待实现的功能。然后接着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函数，这第二个函数非常的明显，它主要讲的就是当我们点击这个 post 的时候，它所执行的一系列操作。然后这个地方它需要完成的任务是什么呢？提取出来，host APP 提供的支援，然后异步的处理数据，比方说我们分享了一张图片，那么当我们点击这个 post 的时候，它就会异步的处理我们的图片，上传到我们的服务器，并且会立即的等待，系统来处理，关闭掉我们的 UI。然后接着我们看一下，我们最后一个函数叫 configuration items，它的主要作用是什么呢？我先给大家演示一遍。我们现在看一下新浪微博，哎，你看新浪微博下边有一个位置，然后有一个无，我们点击位置的时候，它的作用就是配置一下我们下边这一栏 table view 所出现的另外一些可选的配置项。那么这个地方就是出现了一些可选的配置项。然后我们可以简单的假设一下，我们可以选择需要做的是，学校，专业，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假设我们需要提供一个学校和专业的选择。好，这三最外层的几个函数看完了，我们再看一下它里面这个类的其他的一些东西，它这个地方提供了一个 content text，
它主要就是我们输入自己输入的一些text 的文字，另外一个叫做 placeholder，它所听的就是一个我们输入文字的时候的一个提示。其他的比较重要的一个点，在后面这两个函数，叫做 push 或者是 pop 一个 view controller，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弹出一个选择框，然后进行更进一步的一些配置选项。接着我们来完成我们的。接着我们来完成一下这个 placeholder。我们再看一下 overview。get turn，麦子学院扩展分享，然后另外一个 set 部分叫做 self 点 placeholder 等于 new value，OK，完成了这一个部分。另外一个部分，我们现在看一下，判断提供的资源是否满足我们的要求，也就是文字 self 点 content text 的 length，它的编码类型是 NSUTF-8，然后这是数据的长度。这样，if length 如果大于14，那么就不满足我们的要求，返回一个 false，否则的话就是满足要求，OK 了。另外一个部分，我们需要提取出host APP 所提供的内容，我们先看一下。self 点 extension context，它这儿提供了一个 input items，而且它的这个宿主的数据存储的数据类型是这一个，我们先给它复制过去。也就是说，这个地方的 input 是这种类型的，那么我可以进行便利它。然后 for item in 现在的 item 是这种数据类型的，然后接着我们看一下这种数据类型里面又存储了什么东西。现在我们看到，它同样，我们看到有一个 attachment，而这个地方才是真正所包含我们的 image、video 或者 URL 这些资源的。那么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东西才是真正所包含的。它这里边包含了图片，图片、视频，URL 等等一些资源，然后我们同样进行便利它。item 点 attachment，我们再看一下，它这个地方同样是一个宿主，而宿主里面的数据类型叫做 item provider。那么我们可以现在便利它，OK provider in
OK，现在 provider 是什么数据类型呢？NS item provider。然后现在我们看一下 NS item provider 又是什么东西呢？它这儿有四个函数，主要是规定的，某种资源的类型，它的 ID，另外就是可以验证一下它是否有这种数据类型，和我们如何去载入这种数据类型。然后现在我们看一下 provider 的 has 是否有某种数据类型。我们现在看一下，如果有这种数据类型的话呢，那么我们就要载入这种数据类型。然后现在看一下它的，因为它是一张图片，所以说它的数据类型是 UTType-Image。这个框架我们需要重新再引入一个框架，框架的名字叫做 Mobile Core Service。我们在这个地 import mobile CORE service，OK，已经引入了这个框架了。那么我们记得下面是一样的，可以载入它。另外，如果我们已经非常明确的知道我们所载入的数据类型了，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image provider 是什么样的数据类型呢？很明显，我们可以直接将它强制转换为，图片。OK，现在我们已经获取到我们的图片了，然后我们可以，现在我们还剩下最后一个任务。我们现在会处理这一张图片，我们可以选择上传服务器，分享到社交平台这一部分，我可以，现在我可以把它作为一个简单的作业，大家可以想办法如何利用 iOS 上面的一个叫做 Social 的一个框架来分享到新浪微博或者其他的一些社交平台。好，现在这里已经完成了，我们再来确认一下。我把这个注释放到最后。它这儿主要涉及到了三个类，NS Item，NS Extension Item，这是第一个类，另外一个类叫做 NS Item Provider，这两个类主要就是把它就可以把它我们所期待的一些资源给找出来。进行处理，最后我们会调用一个叫做 complete request return items，这个主要是起什么作用呢？当我们调用它的时候，我们可以告诉我们的 host APP，我们已经提取出我们的需要的东西了。这是一算是一个回调吧。让他知道我们已经完成了这个分享。接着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个我们的配置选项。这个配置选项它是一个返回一个数组，
它的宿主的一个数据类型呢是这一个。接着我们先可以再建立几个，叫做 item 0数据类型，然后初始化。OK，我们看一下这种数据类型是什么。第一个是我们的 title，也就是我们title 部分，另外一个就是它的值。接着它是一个类似于进度条之类的东西。接着我们有一个，当我们 type 它的或者点击它的时候，它要完成执行一个操作。这是一个匿名函数，匿名函数没有参数，然后返回值也是 void。首先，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完成它。然后 item 零 title 叫做什么呢？学校。然后 item 零的 value 叫做未选择。OK，然后 item 点 type 匿名函数是什么呢？首先是没有参数，接着返回一个 void。然后我们可以直接修改它，item 零点 value 等于 minds 学院。然后接着我们可以再建立一个专业，叫做专业，我们可以直接复制它。然后接着是一，然后一，这儿叫做专业。当我们点击它的时候，就选择一个叫做 iOS 开发都没有事情。现在我们添加进去 item 0 item 1，我们编译一下。OK，我们现在运行一下。好，我们现在选择一张照片，选择分享。然后我们现在再选择两张照片吧，点击我们的分享按钮。哎，现在看一下啊。首先，我们有一个 placeholder 出现了麦子学院扩展分享，哎，这个功能我们已经完成了。另外一个叫做学校未选择，专业未选择。当我们点击学校的时候，它是否会出现我们预期的选择呢？另外，当我们选择专业的时候，它是否会出现我们预期的现象呢？我们先点击一下学校，哎，它已经变成了麦子学院，已经完成了我们的操作。另外，我们再点击一下专业。哎，也出现了 iOS 开发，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进行 post，完成我们的选项了。哦，我忘了，好像还有最后一个问题我们没有验证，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输入数字，我们看它是否有我们的有效性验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零，二三四，三四五，哎。当我们输入五的时候，也就是我们输入15个字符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的 POST 是处于未激活状态，也就是它的有效性，是不有效的。当我们少于十四个或者是小于14个字符的时候，我们是可以点击 POST 的。当我们超过的时候，POST 是失效的，是没法点击的。OK。大家对照着代码里边的注释，以及我们这个地方出现的一些文档部分，大家可以非常清楚的了解到与分享相关的一些扩展开发。